所以就给大家拍了一下我们的 CT6 的尾部。 CT4 豪华有没有优惠？有啊，当然有优惠了。我们落地的话，豪华刚刚那一台灰色的，我们落地25可以开走，25可以开走了啊，就是 CT4 灰色的。其实这个灰色非常好看，我推荐你们可以买这个灰色的内饰，非常好看啊，非常好看。嗯，朋友辩论员反映迟钝啊，迟钝没有啊，大家都知道这个车车的话，我们家凯迪拉克车车动力非常好，推背感特别强，是不是啊？是不是？怎么我这变成零了？你也变成零了是吧？刚刚是卡了吗？应该是吧。刚刚是卡了吧？嗯。欢迎阿佳，欢迎新进来的朋友。嗯，车不车？这车是不是这？这个车绝对是的，这车绝对是自行车，人是不是那个啊？就不知道了啊。你正不正经，我就不知道了。反正我们家车是正经车啊，正经车。欢迎新进来的老铁们，车模，欢迎新进来的朋友们，欢迎，抓紧时间点赞。我们5万赞的话，送出我们凯迪拉克原厂的一个太空小老虎。对，我们5万赞的话会送一波礼物给大家的，所以大家抓紧时间把我们的赞点一下哦，把关注走一走啊，关注走一走，活到99啊。买车送车模吗？买车，送的啊！您想要什么样的车模，我们会送一个给您，好不好？欢迎新进来的朋友们加入直播间，左上角的关注区走一波，谢谢。嗯，欢迎没事别发亮加入直播间。好吧，那个您那个左上角那个就是我们的灯牌，去给我们交一下啊，灯牌去交一交，谢谢。我们凯迪拉克 CT6 是有蓝色的，这个颜色都不需要担心，颜色这个问题不需要担心的。靠这个，我们的车车，别说追高铁了，你追个美女，立马就能追上了。我告诉你，开了我们家车，您的副驾驶坐的一定是美女啊，一定是美女，好不好？我要是给他刷 TT 啊，我就在这呀、啊，我妹妹就在这，你赶紧吧，我想看看长什么样子，好不好？赶紧的，谁要送火箭了赶紧给妹妹送上，好不好？抓紧时间。对，后面的是凯迪拉克，是凯迪拉克的一个 CT6 的车车啊，CT6 的车车。